大家好，我是清风乍起，就等你了。今天介绍一部为姐姐疯狂复仇的电影《不可饶恕》。两个摄影爱好者在河岸边发现一具被肢解的女尸，恐怖的是女尸的双腿、双臂和头颅都被砍了下来，然后和身体摆在一起，只是少了一条右臂。著名法医江教授负责对尸体进行尸检，他割开女尸，掏出各器官进行切片，拿去化验室检验。他感叹，如此美丽的身体就这么即将腐烂，让人心痛。而警方也很快查明死者29岁，是一名酒吧小姐。之后江教授进行初步报告，说死者是被一根又硬又长的钝器击中头顶，导致颅骨断裂而亡，鼻孔、口腔和耳朵里有沙石，说明死者是在有沙砾的地方被害，体内各处渗出海水，说明是在海边被肢解，方便清洗血迹，然后才将尸体残肢丢到15公里外的河岸边的。江教授分析，沙石沙砾一般会出现在水泥厂或混凝土厂。美女民警官说，本市正好有一个混凝土厂，于是警方兵分两路，一路去混凝土厂搜查线索，另一队去抓捕死者酒吧女的男朋友。一大群人在混凝土厂搜索，果然找到了酒吧女的右臂，而酒吧女的小混混男友也被抓了来，但他说他已经一个月没见过酒吧女了，而且酒吧女死亡当天他也有不在场证明。而很努力的民警官曾经是江教授的学生，他去找江教授请教，江教授说死者在混凝土厂杀人，在海边分尸，在河岸边抛尸，说明这三个地点很特别。民警官突然想起在混凝土厂时看到过一个环境保护组织在抗议示威，抗议混凝土厂污染环境，于是民警官上网查询，查到那个环境保护组织的头目叫李胜浩，他还写了本书，书中写道，锦江就像女神维纳斯的化身，可政府却在锦江口修建了一座大坝，将女神维纳斯拦腰截断，然后还挖了几道沟，割断了女神的双腿双臂，将女神维纳斯分成6块。民警官说，杀人和抛尸两处地点和维纳斯的断臂惊人的重合，而且抛尸现场有凶手的脚印，一脚深一脚浅，旁边还有拐杖的印记。李胜浩得过小儿麻痹，是个瘸子，也拄个拐杖，所以他怀疑是李胜浩干的。于是他们找到了李胜浩，将他带回去审讯。哪知李胜浩很痛快的就承认了，说自己就是杀人凶手。而此时江教授正在机场接女儿，他女儿患有高血病，肝脾肿大且骨痛，最好的治疗是在美国，所以妻子早亡，独自抚养女儿的江教授就将女儿送去美国，边读书边治病。江教授已经很多年未和女儿见面了，这次女儿回国，江教授万分激动。但4天前，女儿突然打电话来说，学校有些事情要处理，所以要推迟4天回国。而4天后，江教授来机场接女儿，却看不到女儿的身影。突然，一个黑帽子递给江教授一个纸袋，说这是李胜浩给你的。江教授打开看，惊恐地发现那是女儿被绑架了的照片。他急忙寻找黑帽子，但黑帽子已经不见了。此时，民警官很高兴地给江教授打电话，说凶手找到了，名叫李胜浩。江教授一听这名字，立刻开车来到审讯室，单独问李胜浩自己的女儿在哪里。李胜浩很淡定地说，3天内你要把我救出去，我就放了你女儿，否则你女儿只有死路一条。此时警方找到一把电锯，李胜浩承认那是他肢解死者的电锯，上面还有血迹。电锯被送到法医中心检验，一旦证据确凿，李胜浩就会被公诉，就无法救他出去了。于是江教授将自己家的小狗用手术刀割了道口子，弄了些狗血，然后跑到法医检验中心，支开自己的法医学生，清洗了那把电锯，又将狗血抹在上面，结果检测出来自然是狗血。警察们都大失所望，要想制裁李胜浩就必须有证据。于是警方又去李胜浩家里寻找砸断死者颅骨的凶器，而江教授急忙提前一步到李胜浩家里寻找凶器，想藏起来，但却没找到。但他发现了一张李胜浩和那个黑帽子的照片，而附近派出所的人认出了照片上的黑帽子，并跟江教授说了黑帽子的地址。江教授跑去黑帽子的住处，发现满屋子贴的都是当年一个轮奸案的新闻简报。江教授这才记起，当年那个轮奸致死案正是自己给尸检的。此时黑帽子赶回家，把江教授给揍了一顿，说你再敢来这里就杀了你女儿。江教授急忙去找李胜浩，说我知道你是谁了，你是来找我报仇的。原来当年一个女高中生被3个富二代给轮奸了，但最后3个富二代被判无罪释放，而李胜浩正是那个女高中生的弟弟，而黑帽子正是女高中生当时的恋人。而江教授在那个案件里做了假证，女高中生被轮奸后跳海自杀，因为尸体被海水浸泡，无法判断下体是否有轮奸导致的创伤。而那3个富二代的家人托人给了江教授一大笔钱，当时江教授正准备送女儿出国治病，很缺钱，所以为了女儿他答应了。在法庭上他只说未发现死者下体有创伤，说很可能这不是强奸，而是瞬间，也就是女方自愿发生的。这一下就将李胜浩的姐姐变成了荡妇，而李胜浩的姐姐的闺蜜，也就是被李胜浩砸死并肢解的
的酒吧小姐，收了黑钱，作伪证说李胜浩的姐姐很愿意跟三个富二代在一起。于是法官宣判三个富二代无罪，之后李胜浩的父亲受不了打击也自杀了。如今李胜浩杀了酒吧小姐，又绑架了江教授的女儿，他就是来复仇的。为了救女儿的性命，江教授必须把李胜浩放出去。江教授一不做二不休，他找到被肢解的酒吧女的同事，给了他一笔钱，让他去勾引酒吧女的男友，然后获得了精液，还有留在酒杯上的指纹，然后将精液涂抹在酒吧女的体内，并将他男友的一枚指纹印在尸体上。然后江教授出具了验尸报告并签字，一切证据都表明凶手是死者酒吧女的男友，众人无不大跌眼镜。于是酒吧女的男友被抓捕归案，而李胜浩被无罪释放。然后江教授就跑去李胜浩家里，让他赶紧放了女儿。李胜浩说，每当他梦见姐姐，就会想起江教授，那种痛苦一直啃噬他的灵魂。江教授跪地祈求放了女儿，说自己当年做错了，说自己的女儿是无辜的，说女儿从小生病，活得很不容易。哪知李胜浩说太晚了，江教授顿时愣了，他发疯般的将李胜浩一顿暴打。最终李胜浩说他女儿在黑帽子那里，于是江教授开车前往黑帽子的住处，但哪知此时黑帽子已经在自己的住处被民警官一枪打死了。原来聪明的民警官之前去找江教授时，发现他家的狗受伤了，而且是用手术刀划开的，于是他猜到电锯上的狗血是怎么回事了。他跑去质问江教授，江教授说他女儿被李胜浩绑架了，为了救女儿他必须放李胜浩出去。于是民警官就托自己的朋友拿到了当年那起轮奸致死案的原始卷宗，才知道因为江教授的尸检报告，三个富二代被无罪释放，而李胜浩的父亲自杀。而且民警官的朋友说，那三个富二代有两个因离奇车祸死掉了，还有一个被人暗杀，凶手至今未找到。民警官明白李胜浩一个也不会放过，于是他通过文件记录找到了黑帽子的住处，黑帽子将他打倒在地，还要掐死他，结果被他一枪打死。然后他就看到了江教授女儿的尸体，而江教授此时也开车赶到，民警官拦着江教授不让他看女儿的尸体，但江教授还是掀开了帘子，看到自己的女儿躺在花瓣里已经死去，他顿时痛苦万分，想抱起女儿离开，哪知花瓣下并没有女儿的身体，只有头颅和四肢。他顿时明白自己解剖的那个酒吧女的身体却正是自己女儿的身体，这就是李胜浩的残酷复仇。江教授顿时疯了，而赶来的李胜浩说，你女儿死前哭着喊着要见你，你女儿最后说的话是，我父亲永远也不会饶恕你。江教授心里绞痛难忍，万念俱灰，他突然拔下民警官的枪，一枪打死了李胜浩，然后他开枪自杀。全剧终。有些痛苦只有死了才能消除，有些罪恶即使死了也不可饶恕，犯过的错都会变成一边边的教训，犯下的罪都会化成一百倍的报应。不存在不用偿还的罪，不是不报，只是老天很忙还没轮到。做个善良的人并不难，只要你不做缺德的事儿；做个有福的人也不难，只要你多做温暖的事儿。小恶有小报，大恶有大报，小善有好报，大善有福报。好了，我要去做饭了，咕嘟白，下次见，有猴。